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Hi， 大家好，还记得我吗？他是泪石哥。开心耶！你不要乱捏，表妹。哎，我今天问你一个，我问你几题，两题智商题，我看你智商高不高 ？OK， 来 ，OK。So， 第一题是这样子的啊，打印机没有印，猜一个国家。这样简单问题问什么？英格兰。英格兰，对，聪明。怎么呢？因为打印机没有印吗？叫还英格兰呗，对不对？不用我教，应该你们懂。这是出口啊，有点十八禁了，所以就然后不要学啦。不要学要。我再问你第二题啊。啊，来。如果天上掉下来一张脸，你要还是不要？这个有一点难度，我不要。你不要？也对啦，你上来都不要脸了吗？什么意思，现在？可是如果你讲你要的话，你也是中招，因为如果你要那张脸的话。就一张脸皮不够用，不够厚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这样久没有找我拍 video， 现在一拍来玩我。OK，next，、okay, 我们问下一个人。Hi， 阿汪。Hi， 我现在，该我问了类似哥，然后我现在我要问你一些智商题。嗯，又来吗 ？OK， 看你智商高不高啦。来来来，你来。如果有人对你说你好娘，这样你要回答什么？你应该要回答什么？关你擦事啊！关你擦事啊！关你擦事啊！不是，你应该要回答你好儿子。怎么？因为你好娘吗？你就跟他讲你好儿子。OK OK， 第二题，第二题，这个你应该是更难猜到了。一块冰，如果他跑去洗澡，他会变成什么？水哦。不是。变水哦，全部不可能吗？一块冰跑去洗澡过后，它会变成香槟。不要玩了。Next， 嗨，小明。嗨。该我问了两个人，说两个人智商有没有很高？然后现在我要倒问你啊，你智商高吗？我不敢自认。不敢自认啊，但是可以试看啊。可以试看。OK， 我问你啊，全世界的猪都死完了的话啦。猜一个歌名，全世界的猪都想猜一个歌名。你要知道答案吗？至少还有你。OK OK， next next， 第二题啊，白马。什么颜色啊？什么颜色啊？会让智障摸不着头绪。什么颜色会让智障摸不着头绪？难道是白吗？错。难道是黑吗？错。什么颜色会让智障摸不着头绪？难道是什么颜色他都摸不着头绪吗？错。答案是紫色。为什么？你上次是摸不着头绪。你要从前帮我做一个 ending。我知道你被拆掉了 ，so， 今天影片到这里啦，拜拜，我们下集见。